大家好，这次要来攻略黑肉泡芙蓉。先来讲一下它的招式跟派生，它的小咬、侧咬、二连咬，还有滑起来这些攻击，后续都会马上派生其他动作，所以不要贪刀，先观察一下再操作。比较常见的派生是这个前扑攻击，怒前只会扑一次，怒后两次，动作结束后有一小段时间可以输出。甩尾一样是怒前一次，怒后两次，不过有时候愤怒时也只会甩一次，看他心情，动作后也有一小段时间可以输出。另外如果是侧跳之后出这招的话，只会甩一次。刚刚说的两招怒后二连系列，我们离他近的话都有高几率接泡泡系列，不是说那个会爆炸的蓝色泡泡，是前置动作身体周围会有粉色的泡泡，像这样有莲花指的是泡泡毒龙钻，钻完之后会有很长的发呆动作。还有一样身体周围有粉色泡泡的泡泡尾杂，这两招泡泡系列除了常接在二连系列后面，也会单放或者接在小咬跟其他招式后面。他有时候会像这样跳一下，再往后爬一下，再跳一下，这时候大部分会接漂移甩尾，有时候也会接这个旋转水枪或其他招式，不过比较少，大部分还是会接漂移甩尾。那这招旋转水枪全身都是破绽，看你要怎么跟他玩。吐三个泡泡出来，再跳到人物后方，大部分情况会接直线水枪，有时候会接漂移甩尾或其他招，不过比较少。跳跳吐泡泡，有时候是向前跳，有时候是向后跳，再接其他动作，不过这招很少见。回旋甩尾，这招后续也会派生其他招式，要先观察后再操作。洗衣机先往后跳一下，再往前跳，稍微往旁边走一下就可以躲开，动作后有很长的发呆时间。愤怒状态才会用的全身都是破绽的大招，先转一圈泡泡出来，再接一个旋转水枪，贴近它就不会被喷到了。在我这个位置兜哥跳起来比较不会吃到水枪，最后再锁定角色来一发直线水枪，通常第一次怒后就会马上先用一次，冷却时间大约四分钟。大部分的招式说完了，实战主要会讲解他倒地机制的东西。他的见面吼或是进怒吼之前都会侧跳一下，先观察他跳的方向。像这样爬到你侧面都会接侧咬或是甩尾。二连吐泡泡，吃到他的泡泡会有鬼火效果。也可以利用翔虫脱离的鬼火来让他倒地一次，不过我的鬼火好像被翼龙的毒抵消掉了，我也是现在才知道会这样。侧跳大部分会接这个漂移甩尾，吃一下开龙器，泡泡特效，泡泡尾杂，有点远，我调一下位置，身体变红，侧跳进怒吼。这里的是头部破坏倒地印子，总共会有两次，第一次需要的伤害大约1500，第二次4500左右。不过如果在其他印子动作时破坏头部的话，破头倒地会被吃掉。怒后的尾巴肉质是最好的，再来是头跟背，所以可以看情况决定打点。怒前则是只有头部的肉质能触发弱点特效，要注意一下。在他愤怒状态时造成约1700的伤害，就可以解除愤怒状态，并且出一个倒地印子，需要的伤害会随愤怒次数增加，在他有印子动作时会锁住这个伤害数值，等他回到自由状态时再补一下伤害，就会直接触发倒地，像这样。现在先累积第二次头部破坏的伤害，不过我前面有说在印子中破坏头部的话，破头倒地会被吃掉，所以打多少伤害要拿捏一下，因为刚刚打的伤害够多，他起身就马上进入了。这边飞踢出了超龙印子，虽然首领系列不给超也不给装备，
不过他这个硬直时间也是蛮长的，可以磨个刀。二连甩尾，大部分会接泡泡系列的招式，不过这次居然没有出，不给面子。这边打出了解怒的倒地硬直。再提醒一下，非怒状态只有头的肉质能触发洛特。这边打的伤害第二次头部破坏也差不多要出了，他起身之后再破头倒地才不会被吃掉。一顿输出后，他起身也差不多要直接进怒了，一样看一下他要往哪边跳，结果戳一下出了小硬直，我没算到。二连甩尾，这边打不到头也打不到尾巴，就打背吧。泡泡尾砸，这招可以往尾巴位移，然后输出尾巴肉质比较好。结果解怒倒地被断尾硬直吃掉了，我忘记算他断尾的伤害了，有够菜。他现在血量很少，马上又进怒了。这个小硬直有大硬直，直接都割。二连扑，小空档都割，马上纳刀狙和泡泡尾砸。没想从随缘砍几刀甩尾，然后被我的 iBall 打晕了，趁机给他一发兜哥。感谢收看，拜拜。